到底谁，中国还是美国，能够虏获非洲的芳心呢？今天带你们快来看。嗨，大家好，我是志玉，今天想跟大家来聊聊非洲。非洲我们其实谈过好多次，这是中美兵家必争，最近呢又越来越白热化了。因为呢，在这个川普啊对全世界动手关税之后啊，你就觉得怎么莫名其妙突然间对中国态度软化？就是因为稀土，稀土呢就让川普低头，所以呢稀土的重要性啊，那一看就知道了。好了，那于是乎呢，如果说美国以后每次推出什么针对中国的政策，都遇到稀土问题，都要低头的话，那美国当什么泱泱大国？于是乎呢，你就看到近来非洲，好像重要性又提升了，因为稀土不止中国有。非洲也有，所以现在美国呢对准了非洲这个矿产非常丰富的这片大陆啊，希望在这里呢找到很多关键的矿产，掌握在手中，以后呢就可以不用再被中国给卡脖子。好了，那今天我们就好好来聊聊，你要谈非洲的关键矿产，美国现在才要进入非洲来发展的话，来得及吗？过去啊，这个非洲大陆啊，其实这个美国呢，感觉好像不把它当回事啊，觉得你们这片黑乌乌的，好像是有矿产，但是就企业去开采就好啦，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多的在这里发展心力。但是中国呢，在这里其实已经耕耘了好久好久的时间。过去呢，看到了你美国不想管，现在你又重新回来，你来得及吗？今天我们就带您来看。但是呢，最近啊，川普讲了一句话很有意思，他说。你不要这个觉得这个中国才对非洲好，没有，我们美国才对非洲很好。他讲了这句话，然后呢，大家就听完之后觉得我听了什么？你对非洲很好吗？好像没有好，我们来看最近他干了什么事啊？对非洲，非洲现在应该是对川普这个非常感冒。听到川普的一个名字啊，应该是只差没有射飞镖。好，为什么？他最近干了一件事，这个川普说，这个非法移民通通都要赶出美国，把他们逐出美国的一个国境之外。好了，那你说有很多这个监狱里面的这些非法移民的犯罪者啊，很可恶，杀人、放火、强奸、作奸犯科，什么都来啊，可恶死了这些坏蛋！这些坏蛋很多啊，来自这个各地的非法移民，对吧？要把他们通通送回他们自己的国家。问题来了，这些坏蛋他的一个原生国家不愿意接收，那你说不愿意接收，那怎么办呢？不卡关吗？那你就不能让他好好留在美国监狱里吗？川普说不能，我不想要用美国纳税人的钱，还要喂他们吃饭，他说不定还要生病，我还要给他吃药。这些可恶的犯人，我就要把他离开美国。好，所以呢，他们想了一个很奇葩的一个事情啊。他说，反正我就把他丢到美国之外，丢到哪个国家去，我就看哪个国家好欺负，我就把他丢到那里去。好，最近呢，这个川普就找到了一个国家很好欺负，它叫做非洲的史瓦蒂尼。它是台湾的邦交国。好了，这个史瓦蒂尼呢，最近啊，这个他就居然答应了，答应呢，这个川普啊，美国政府他就接收了5个非常可恶的重刑犯啊，这个谋杀的、性侵小孩的，你看这真的应该抓起来，很可恶哦。然后呢，还有这个什么抢劫的，然后呢还有谋杀的，反正每个都坏透了，每个人都应该要叫他立刻给我回去投胎。好，那这些人呢来自奇奇怪怪国家啊，这个不是奇奇怪怪国家，反正就是不是美国的国家，牙买加啦、越南啦、辽国啦、古巴啦，还有一个国家叫做也门。好，这5个国家，他们的这个原生国家不愿意接收，所以呢，这5个坏蛋就被打包丢到了史瓦蒂尼去了。然后呢，现在关在史瓦蒂尼的监狱里了。好了，这件事情你就听起来觉得很荒谬了，对不对？这么坏蛋的人，你在美国被抓，你没有关在美国的监狱里，那你也不把他遣送回他的国家，因为他国家不要。然后呢，你就去找了一个第3地的国家，找了一个非洲的史瓦蒂尼，说把这些坏蛋丢到你那里去，关在你们的监狱里。然后你听你就觉得很不合理，你就觉得史瓦蒂尼为什么要答应啊？这些坏蛋关我事啊？为什么要关在我们家的监狱啊？为什么啊？好了，那到底美国跟史瓦蒂尼谈了什么协议？没有人知道。到底他是怎么样威胁史瓦蒂尼，说要把坏蛋关到你的国家？没有人知道。但是呢，现在在史瓦蒂尼已经是群情激愤了，因为史瓦蒂尼其实是一个经济状况很不 OK 的国家，失业率很高的国家，然后我都这么凄惨的国家，我还要
接收你的这些坏蛋们。所以呢，现在这些非洲啊，不只是史瓦蒂尼这个里面群情激愤，其他非洲国家也觉得很可恶啊，就说你美国把非洲当什么？当我们垃圾桶吗？你们把人渣都丢到我们这个地方来，你把非洲当什么？好了，那于是呢，你就要这个时候就要回想啊，这个川普说，哎呀，我对你们很好啊，我对非洲很好啊。好，那史瓦蒂尼啊，其实啊，过去也曾经很风光啦，但是后来呢，它就变成了这个英国的殖民地嘛。那后来它就变成了一个这个领土也不是很大的国家嘛，经济状况也不错，就变成一个这个很小很弱小的国家嘛，对吧？好了，那现在呢，是不是因为你很弱小，所以呢，这个美国说的话你就不敢说不？好了，现在他开始接收美国这些他们不要的重刑犯了。好了，那讲回来，为什么川普说我对你们很好？因为呢，他说，你看那个别人家那个关税我都收20、30个百分点呢，我对你们非洲，因为你们非洲经济不太好，所以我就是收你们10%或者是10%多一点点。你看我对你们好不好？但是呢，在此同时，中国就直接讲了，他说呢，我要用我们中国广大的市场来帮助这些南方国家，所以呢，他现在啊，这个推出了一个政策，就是对于这些非洲53个国家，非洲有跟中国建交的国家，全部通通零关税，偏偏刚那个倒霉死的国家，接收了重刑犯坏蛋的国家史瓦蒂尼被排除在外。因为史瓦蒂尼没有跟中国建交，他是跟台湾建交，所以呢，现在史瓦蒂尼又收了很多人渣，然后他又没有办法零关税。好了，但很可能史瓦蒂尼反正也没有什么出口什么东西到中国去嘛，哈。但是呢，那就是一个概念，那就是中国想要呈现出，你看我对非洲很好，我是拥抱这些南方国家。反之呢，这个川普说，我对你们很好，我还要收10%的关税。好，那你感觉就是，如果你是非洲国家，你心里头的感觉应该是高下立判吧？好，不过呢，提到了这个川普一直觉得他对非洲很好，我们就来看，其实他的关税呢已经搞到。非洲现在有一个国家已经宣布，我们是国家的灾难状态，2年的时间。哪个国家？赖索托。好，赖索托呢，它其实是一个这个在南非中间的一个小王国。那这个小王国它很小很小，然后呢，它主要呢是以纺织业为生，然后它就是帮美国做代工，它帮美国做 Levi's 的牛仔裤，然后呢出口到美国去。但是啊，这个国家现在被川普课50%的关税，所以呢，现在所有的订单被取消了。你那么贵的关税，我不用牛仔裤在你这里做，我在其他地方做也行。所以呢，这里突然间的失业率非常大，所有订单一夕之间消失。所以呢，这个国家撑不下去了，他们的政府宣布，我们进入2年的国家灾难状态。好，那除此之外呢，你也看看啊，这个近来的非洲其实是有非常多的一些这个国家的内战，有叛军，亦或是呢国与国之间有一些边境上的冲突。像近来的刚果呢就在美国的一个这个斡旋之下开始呢跟他的一个这个叛军叫 M23开始停火。那同时呢，在这个刚果呢，它本来也跟一个这个卢安达，它其实边境上有一些冲突的。那现在似乎呢也愿意停火了。好，那美国呢就说，你看我可以这个帮你维持你们这个非洲大陆的安定啊，然后我就关税给你收少少的啊，你看我是不是对你们非常好哦？但是问题是，美国之前呢，他说要解决他的一个这个预算问题，所以他停掉了非常多的预算，其中有一大笔跟非洲非常相关，那就是美国有一个美国国际开发署，就是他会去援助非常多人道援助很多的一些低收入的国家。大部分都在非洲。好，那这每年160亿美元的援助消失了之后，现在的非洲呢出现了很多状况是。有些地方，他过去是拿美国的援助，他在照顾他们的小孩子，他有饥荒，或者是拿美国的援助在做医疗的一些帮助，拿美国的援助在造桥铺路，现在全部中断。所以呢，你以前过去的人道救援、人道援助，现在通通都没有了。所以呢，在很多这个非洲人的心里就会觉得。你知道人心就是这样子，觉得你好像一直常常帮助我，你就觉得理所当然。当有一天你没有再继续帮助我的话，你就变成一个超级大坏蛋了，就觉得你美国为什么不再继续帮我了？我现在没饭吃了，我现在没有药可以这个继续的这个治疗我的疾病了，我现在没有学可以上了，教育资源也中断了。所以呢，现在非洲人其实对于美国还是负面印象很深刻的哦。那于是乎呢，我们就要带您来看回来了。但同时间，我觉得非洲很多国家哦，他也看清。
清楚现在整个国际情势，即便它是一个非常在国际地位上弱势的国家，他知道它的优势在哪里，就是它有矿产。特别是现在中美之间，大家看到了那关键的矿产变成了中美之间的兵家必争的时候，非洲很多国家就觉得，我的机会来了。所以呢，你进来去看这些非洲国家的一个动作，你就觉得很有意思。我们简单举几个例子哦。现在这些非洲国家就知道我的优势在哪，于是乎呢，他们过去呢，为了要赚外汇赚钱，几乎把他们的矿产都交给外国人来开采，那他们就赚一点这个租金啊等等的哦，那赚一点杯水车薪少少的钱，但他们突然觉得不行，这个东西其实很值钱的。所以呢，你看到好多国家哦，过去呢，他都把他的一个开采的权利，比如说标售出去，然后赚一些那样的一个标售金。现在他都说没有，我也要参他分利润。所以你就看到了像马利、像尼日、像几内亚，最近呢不约而同，他们都说那叫我的矿产自主权，我要有我的经济主权。所以呢，他过去开放的开采的一个权利，我说收就收，我管你之前我标售给你多少钱，我今天突然间说我改变主意了，我变心了，所以那东西我要回来了。所以你看到这个马利哦，马利呢就在7月10号，他到了当地他们本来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金矿，是加拿大巴里克金矿公司啊，他在那个地方负责开采的。然后呢，这个马利就说了，最近金子不是很贵嘛？好，那马利就冲到那个金矿旁边去，然后就把1公吨的黄金就这么直接拿走，然后呢，就跟这个加拿大的一个这个矿商讲说，哦，这个开采权我不好意思，从今天开始取消，所以呢，这里的金子是我的。所以呢，你看马利政府就把所有的金子都带走了。好，那你说加拿大的那个矿商鼻子摸摸，这人家国家嘛，对不对？他要给我开采权就给我嘛，他现在说不给我，你奈他何嘛，对吧？好，那这是这个马利。那另外尼日呢？尼日啊，则是在他们当地有一个铀矿，是法国的一个矿商在当地拥有一个铀矿。好了，那现在呢，这个尼日也说，哎呀，这个铀也是稀有矿产呢，哎呀，这个我给法国人开采，这也是我就赚那一点点，这眼红，所以呢，他也把这个开采权收归国有，即日起，你这个法国人，你就可以回去了吧？这就开始我要开采了。那另外呢，包括像几内亚也它有好多的一些关键矿产，它也都取消了那个开采的许可，所以你就看到了这些国家就突然间醒来，觉得哎呦，我们家的这个东西很值钱呐，我怎么能让外人在这个地方予取予求，就把我的好东西都给开采光了呢？我就赚那一点点东西，然后好的那个肥的全部都给你们拿走了，不行的。所以你看到这些非洲国家，他们越来越有那个自主权，越来越有那个意识，觉得说矿产我是可以拿来放在手中，当成谈判的筹码。好了，那你既然要谈判的筹码，那你要跟谁谈？你要跟谁拿到最大的利益？现在呢，我们看到了最近啊，在美国呢，他们有一个这个大西洋理事会哦，他们做了一份稀土报告，很有趣哦。我来念给大家听，他们这个稀土报告的名字叫做《绘制中国稀土主导战略图》。好，那这个报告在写什么？这个报告呢，就是在告诉大家说，现在呢，稀土这样的稀有矿产，中国的一个供应链到底是怎么把它完整起来的？为什么美国现在才要从中插入？非常困难。好，那这份报告当中就写了很多，他讲说，比如说呢，他就写了说，哎呀，这个其实早在这个中国这个改革开放崛起之前，最早进到非洲大陆去开采这些矿产的，拿到这些利益的，其实是美国人。但是呢，这个美国的矿产的厂商后来呢，因为可能其他钱更好赚吧，然后就觉得到非洲赚这个矿产的钱很麻烦。他觉得哪里麻烦？他说这些非洲的国家非常落后。
我开采了矿产之后，我要往外运，所以呢，往外运呢，哎呀，那个路很崎岖不平啊，麻烦死。所以呢，在运输的过程当中很困难。然后呢，在这些非洲的一些国家当中呢，这个路也很麻烦。然后呢，港口，哎呀，这个港口破烂，机场没有，甚至连基础设施什么水电都不太稳定。所以呢，这些美国厂商就不太喜欢去。那于是呢，这个即便是美国的政府有鼓励他们去，他们也懒得去。所以呢，举一个例子哦，你知道呢，这个中国其实在目前为止哦，它在这个非洲当地哦，就在这个刚果呢，它有这个2个很重要的一个稀土矿，应该是这个全世界哦这个最大的一个矿。好了，那这2个矿呢，你说哎呀，中国怎么拿到手的？是不是又是一带一路怎么样骗来的？哎不，这2个矿呢，本来在美国人手中，然后呢，美国人呢，这个美国厂商呢，就是像我刚刚告诉大家，觉得麻烦，这个地方难搞死了，然后呢，这个路也不平，港口没有，很难运输，然后呢，水电不行，我们就懒得来，所以呢，他就把这2个矿卖给了中国的企业了。所以呢，你今天再回头说，哎呦，我当初好像卖错了，我现在要回来，来不及了，卖掉了。所以呢，现在呢，都掌握在中国企业的手中。那中国企业的做法呢，就跟美国企业很不一样喽。中国企业的做法呢，它是进入到当地之后呢，你看它现在几乎呢，除了在刚果、在几内亚、在很多的一些非洲国家，它的做法都是：我在这里帮你开采矿，我同时间我帮你铺马路，我帮你做你的电力设施，我帮你做你的一个基础设施，我帮你建港口，我让整个你要往外运输的一个过程呢，你们没有办法自己做没有关系，我来帮你。所以呢，你看对于这些非洲的一些国家来讲，他就觉得哦，这样好像很不错。所以呢，目前为止你去看到那些被取消了开采权的一些企业，很多呢都不是中国企业。中国企业呢，其实在当地呢已经可以说是完全生根了哦。那甚至呢，中国也聪明，因为呢，他们现在呢在当地很多的一些开采的过程当中，他们都把国家拉进来，成为他们很大的股东，所以呢，就变成他在当地呢有国家的力量在后面保驾护航，他就可以继续在当地开采，再加上中国知道稀土的重要性，所以呢，他现在手中掌握了非常多稀土的一个冶炼的过程，他怎么样冶炼，怎么样制作成这个精炼之后的一些商品。所以呢，你就看到了，现在呢最重要的那个冶炼的过程的技术是在中国的手中。那即便是现在的一些企业，它再进入到去开采那样的一个矿产，它可能后段怎么样把它冶炼出来，那一端现在的技术最先进的也是在中国的手上，所以呢，才会在刚刚提到的那份报告当中，他说呢，现在美国才要重新回到非洲大陆去，恐怕要弄清楚美国企业到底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来跟非洲国家来合作才是重点。否则的话呢，当非洲现在自主权、自主意识来了，觉得我应该要把这些东西握在自己手中的时候，你美国企业再要进去跟他合作，恐怕也没有像过去那么样的简单哦。当然，对于非洲国家来讲哦，你要怎么样哦，拿着你手中的这些矿产来跟中国、美国想要从中获取最大的利益，恐怕也要先想一想。因为呢，当刚果我们看到了这个，他曾经说，那我以后呢，我的这些稀有矿产呢，我就尽量不要往外卖喽。那我不要往外卖呢，你会有一个风险哦，因为呢，虽然说这些稀有矿产都是电动车电池很重要的一些这个原料，但是如果你都不卖的话，人家可能会往其他的方向来研究，我以后就不用你这个矿产了，我用别的矿产行不行呢？于是乎对这些非洲国家来讲，恐怕呢也是要好好斟酌平衡一下利弊得失，怎么样才是可以让他自己的话语权有最大的一个效益哦。那当然呢，这个非洲的矿产可以说是大家都想要，但用什么样的方式拿到手才是最重要。好，这是今天帮大家这个整理了这个非洲近来中美在这里角逐各自的一个优缺点了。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我们下回见喽，拜拜。